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是 MRT 邦捆农2号口，邦捆农的车站编号是 BL04。周六周日和公共假期会有免费的水上市场电动摆渡巴士从这里发车，9点第一班，发车间隔是30分钟。旁边的店铺捉了只老鼠出来，但店员慈悲为怀，根本不打算物理超度它，应该是拿去放生了。我尊重他的做法，因为老鼠和坏人一样，只是靠物理超度是渡不完的。泰国住1楼务必养只战斗力合格的猫，猫和老鼠这2个物种你必然要选择一个与之为伴。这个站点还有红色双条车、蓝色双条车、空调巴士，相当繁忙。如果你想体验曼谷的公交车的话，推荐这款 VR Bus App 给你，看着好像还挺好用。等摆渡车的队伍，本地人占一半。泰国乘坐公共交通工具出行，最好是赶早不赶晚。这辆摆渡巴士和准点一点也不沾边。我9点20到站，等到10点，车终于来了。为了能在水上市场多吃点东西，我依然是空腹出门。10点10分，巴士到达第一个站点，我们直接下车。下车之后往反方向看，就是第一个水上市场大林禅。对面有一个大林禅 District Office， 也就是说大林禅是湄南河西岸与曼谷相望的这块区域的名字。门口有好多卖绿植的。他冒的เป็นเนื้อใช่ไหมอันนี้เป็นมันเนื้ออันนี้ชิ้นเนื้ออันนี้เป็นเนื้ออันนี้1ใบอันนี้1ใบเท่าไหร่24ค่ะ24这个小摊全部是牛肉，这在泰国很少见。泰国信观音的是不吃牛肉的。水上市场旁边有火车经过。刚进门这里有好多卖水果的，中国游客不是很多，日本游客挺多的，还有泰国当地人。20ใช่ไหม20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。刚才那个小粽子，他问我是不是现在吃，我说对，然后他就给我装了一杯冰，上面还放了几条，这什么芒果吧？蛮好吃的。这个小粽子我吃不出来用什么做的，感觉是用糯米面。这个小粽子本身没有味道，它这个糖水里面放的冰水是甜的。上面那个水果不是芒果，是菠萝蜜。等车等太久了，上个卫生间，这边卫生间是免费的，看着蛮干净的。泰国的男用卫生间很多都是开放式的。Free haircut provided by barber school。理发学校在这里给大家免费剪头发。这是泰式的小甜品。但我不是太喜欢吃这些。20铢一盒，不贵啊。现在是上午11点，今天天气不晒，蛮好的。这一块蛮逗的，这河上架起来的区域，店家在两边做菜，然后大家就在中间吃饭。这里的烤鱼应该蛮好的，好多当地人在这里吃烤鱼。大家可以看到中间吃饭的这些地方，你如果上去是要把鞋子脱掉的。哇，烤鱼可以闻到粗盐和鱼的香气。这里是码头，一个人500铢，1个小时20分钟坐船去水上市场，最后还是返回这里。不知道这值不值啊？但是出来探索应该试一下。我先把这个水上市场溜达完。
这里有一个老太太在船上卖泰式甜品，然后好多当地的老太太在这里吃她卖的泰式甜品。我们在泰国一些餐厅里面经常应该能吃到这种椰子冻，这里是卖10泰铢一个，但是人家是现蒸的哦。师傅这里在熬糖做泰式的甜品，有点像我们国内的那种粘牙的驴打滚之类的甜品。安静凉快，一点也不拥挤。是周六的上午11点，这个水上市场蛮轻松安逸的，还有专门的桌子吃饭，也不拥挤。你看，好几个白人小姐姐过去了，很安静。这个水上市场，这里是有交通船的，去大皇宫那边单程是200铢，也可以包船游玩再回来。包船游玩再回来，私人的船是1500铢包船，可以坐4个乘客，1个半小时回到这里。这里还有一个露天按摩的，应该蛮舒服的，价格不贵，1个小时200铢，半个小时150铢。自然蜂蜜170铢一瓶，不贵。这里有一个拍照打卡点，国际友人都在这里交流一下。这里有一个告示，写着禁止捕捉野生动物。河里的黑色的鱼还是有不少的，虽然个头不大，但是数量不少。这水上市场游客不多，这种轻松安逸的氛围蛮好的。现在是周六的上午11点。人太多挤得慌，买东西排队之类的不好。เท่าไหร่30 บาท30 บาทเอาดีกว่า OK， 我们来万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位姐姐做的泰国的泰式甜品。还有 วันอะไรดิ 哦，ทุกอย่าง วันชุกเด็ด还有蜜瓜、 5 โล玉米粒。还有那个绿色的什么，还有番薯，还有糖汁，这一份就30多。还有冰块，绿色的是甜面嘛，30多一份。蛮好吃的。这里河边也挂着牌子，禁止捕捉野生动物。我们在大林残水上市场出来，这有一个小门，就是去桑克朗水上市场的。第一段路在这个路口出来，然后接着去左边这个路口接着走。小径上有鲜花和涂鸦作为引导标记，不难找。这个刷着黄漆的桥突然出现，蛮好看的。这一块河面有3座桥，水网密布。这里悬挂着一副鳄鱼旗，这个没见过。又出现了一座寺庙，南朝484，多少楼台烟雨中。这所寺庙蛮华丽的。这所寺庙的窗户修得很华丽。我们再次见到寺庙的3层钟楼，钟楼下方就是桑克朗水上市场的入口。
这所水上市场比刚才那一所给人的感觉还要轻松安逸。那边是大林船水上市场，这里就是桑克朗水上市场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两座水上市场在河边是挨着的。桑克朗水上市场的摊位是贴着河边的，看起来蛮漂亮。据说这位大哥在这里卖咖啡卖了好几十年了。这是大哥年轻时帅气的模样。我们来搞一杯。第二两，啊，苏卡。นิดหน่อย。来一杯泰式咖啡。大哥问我加不加糖，我说少加点。这艘船就是大哥的小店啊。พี่ขายกาแฟที่นี่กี่ปีแล้วพี่ขายกาแฟที่นี่กี่ปีแล้วที่นี่ 30 13 ปี 13 ปี แต่ว่าขายตาทองนะ50 ปี 50 ปี他在这个水上市场卖了13年了，在这附近加起来卖了50年了。可能他50年的老师傅什么水平？我们试一下。大哥这的咖啡不光还可以装在瓶子里给客户。这杯泰式咖啡只需要20铢，但是不能扫码，只能收现金。幸亏我今天带钱包了。我们试一下50年的咖啡功力是什么水平。50年的咖啡功力，味道非常的浓郁，跟我在菜市场里买的30铢的明显要好很多。50年的功力就是不一样。这里可能是寺庙的一个投喂点，里面的大黑鲶鱼好肥好多啊，成群结队。这条河里面水质太差了，我把 GoPro 伸到水里面，也没有得到我想象中的黑鲶鱼成群结队的壮观的画面，反倒是我刚刚把 GoPro 伸进去的时候，那个鱼突然甩了一下，把水都甩到我脸上了。如果大家想要那种浮潜那种感觉的话，肯定是要去外海水质特别好的小岛上才可以。这个石壁看着有些年头了，旁边这唱歌的是一个大哥一个大姐，他们给流浪狗在做募捐。我感觉这里的青口可能蛮好吃的，好多泰国人在这里过周末，他们点一盘青口，一家人在这里吃。这一块感觉是寺庙后院给泰国人放骨灰盒的地方，蛮肃穆的感觉。
这两家水上市场给人一种与世无争的当地人来玩的安逸的感觉。现在我们已经逛完了，我们坐摆渡车去第3家，一些人流密集的市场，比如说芭提雅那些，上卫生间还要投币5铢10铢这样。这些当地人来的人也不多的，都是免费的。正好有一家人在这办葬礼，看这棺材还蛮豪华的，我们不了解就不要往上凑了。这边河面上居然铺着铁轨，这里有个直径相当大的圆筒状的物体，3辆公交车交汇，这一段人流还蛮繁忙的。今天天气很舒服，天上有乌云，一点都不晒。但不晒就会带来另一个问题，就可能会下雨挨淋。不过我今天出门拿了雨伞，我也不怕。摆渡车站点旁边是一个公交车候车亭，泰式吊脚楼风格。这里还有一个紧急按钮，看起来应该使用不多。候车亭旁边是达林禅水上市场的停车场，同样这里也是一个双条车的站点。好的，我很幸运，我们等了一会儿，不到10分钟，这辆免费摆渡车就到站了。苏联在中国，核武器炸了转了中国以后，中国都没法生存。毛泽东的政策是，那我也不炸苏联，因为我要去苏联生存。我把美国炸了，然后我就带着我的所有的中国人，跑去苏联。很吓得你们来着。到达拉德马尤姆水上市场之前，摆渡车会停靠达岭禅南线巴士站，我们不用管，直接坐过去。兄弟们，摆渡车现在到了第3个市场，拉德马尤姆。长乐，这里是一个码头，这里可能可以坐船吧，我们看一下。这里是码头，一个人100铢，40分钟回到这里。这个一盒5块50铢，这个甜品我是第一次见。这有 baby size 的玉米，这个我是第一次见，蛮小的 baby size 的玉米。这个市场蛮热闹的，有一半都是泰国本地人，至少有一半，然后白人也有不少，讲中文的游客很少。这里有2个姐姐穿着传统的泰式服饰，在卖传统的泰式甜品。粉丝虾堡。拉德马尤这个水上市场是一直贴着河边的，很舒服。整个水上市场沿河而建的话，这样我们即便不坐船，也能很好的游览。我们等会儿看一下坐船到底有什么优势。好嘛，这里有个摊位，自闭症艺术家。这唱歌的没有什么观众看，不过人家蛮怡然自得的，够自信。这里有一个冰激凌摊位，他使用小火车来送餐，后面拉了个大音响。这有一个商店是给宿舍的石膏模具来上色的，然后有些家长会带着小朋友过来。然后后面有一些老的泰式电影海报，他们会在这里拍照打卡。拉德马尤这个水上市场是分布在河的2侧，我们可以通过这种天桥去河的对岸，继续前进。
天太热了，这些荷兰猪和兔子有点萎靡不振。那边的猪和羊就有点臭。泰国的工匠精神，手艺不错。炸豆腐1颗10铢，炸蔬菜春卷1颗10铢。蔬菜春卷里面有粉条，它的酱是甜辣酱，酱里面有花生碎，又香又脆，酥脆可口。我们尝一下这个60铢的海鲜煎蛋卷。这个是蟹肉棒煎蛋，挺好的。没想到船上还蛮凉快的。注意安全上船，20分钟之后原地方上我们这艘船。不知道为啥，进入这个园子，国人突然多起来了。我坐的那条船全部是国人。这艘船会走到一个地方，这里可以玩20分钟，然后再坐自己的船回去。这里的名字应该是邦苏安 Bonus。就当是休息一下吧，感觉这里没有什么东西。这家貌似是个民宿，是可以住在这里的。这里有个小船屋，应该是自驾用的。然后他们应该是有自己用的这种航道。看正门这边还有一个带锁的船屋，他们可以把船停在自己家的高脚房下面锁起来。有车的人家可以有车库，住在水上的人家可以有船库。这个一盆是60铢。水上市场照理说应该是在船上卖东西，但是现在大家都移到岸上去卖了，在水里卖的人很少了。这些水边的民宿看着还蛮爽的，有人是住在这里的，价格我不太清楚，感兴趣的可以自己看一下。至于说这条船100铢1个小时往返，没坐过的可以坐一下。我觉得100分的话给50分嘛，没有什么好坏。今天天气阴天了，所以就很凉爽，一点都不热，还是蛮好的。这里我已经标记了地点，有机会我们可以来一个河岸 walking tour。曼谷河网密布，可以想见在古代这些水上交通会有多么的繁忙。当今大家以陆上交通为主，这些水上的运力应该减少了不少。拉玛耀那个水上市场，不同的码头上船，这些长条船的运行路线是不一样的。
天阴的越来越厉害，很快就要下雨了。现在已经有雨点下来了。突降暴雨，船夫将船停在桥下暂避锋芒。走了一段，雨势又大，桥洞里停了4条船在躲雨。开始下大雨了，不过无所谓，我们拿伞了，我们直接去摆渡车站坐下一班车去最后一个水上市场。有人在我上个视频的评论区里面问我为什么要用 GoPro 来拍摄，看，这就是为啥要用 GoPro 来拍摄，风雨无阻，不怕磕碰。现在是周六下午3点半，有一点点不妙啊，门口的这家店他开始收摊回家了。那我去下个水上市场，里面还有人吗？兄弟们，我们最后一个水上市场瓦萨潘，我们今天是不去了，因为我在 Google Map 上看了一下，瓦萨潘水上市场现在已经关门了。Google Map 上显示它下午3点半就关门。这个免费摆渡车，周末它可以一天带我们转4个水上市场，但我个人感觉，像我玩的并没有特别墨迹，但你一天的时间，这4个水上市场是不够的哦，因为我要拍摄嘛，你如果不拍摄，你可能快一些。所以我们今天的水上市场最后一个暂时就不去了。Google Map 上写的拉德玛尤这个水上市场是5点关门，现在是4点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今天下雨的原因，很多摊位他已经开始收摊，准备回家了。还有一点是，上午的时候那2个水上市场比较小，所以中国人很少。到了第3个这个拉德玛尤这个水上市场比较大，所以这边中国人就挺多的。我们来一串煎三文鱼，这串三文鱼是100铢，我看着还行啊，尝一下。100铢一串不贵啊，好吃好吃，100铢真的不贵，很实惠。这个摆渡巴士回 MRT 站的进站了，我们要回家了，结束今天的行程。这个行程真的是也蛮推荐的，如果周末在曼谷没什么事情，非常欢迎来试一下。司机下去抽烟去了，可能时间还没到。我们坐在第1排，搞一个 VIP 观光座。司机师傅蛮逗的，他是我见过的公交大巴车司机里面态度最好的了。我在这坐着，准备已经结束了嘛。司机师傅问我为什么不继续拍呢？然后我就勉为其难的再拍一段。这个司机师傅就跟泰国服务行业的人一样，就是至少他表现出来的是非常和善的。比方说我们已经关上门要走了，然后其他的乘客又跑过来追车，他就很耐心的在这边等着给乘客开车，把乘客接上，就是没有任何不耐烦或怎么样，就是一直就是笑容满面，态度和善这种。